今天的朋友非常的多，那当然是冲着我们的美角及我们的发酵老师来的。那美角在台湾算是一个新闻的一个创举了，就是他透过网络的募资平台，很短的时间就募到了他第一笔的资金，那大概有2000多人愿意订阅他的杂志。那他们推动了一个新的一种媒体的一种形态，但其实这不叫新啊，其实那种反而是复古的一种旧，就是我们越来越慢的方式去读新闻，跟我们现在这种快速的非常浅薄的新闻的一种走向非常不一样。他们希望用一整期的专题去慢慢的讨论一个议题，比较深入，那就是用一整期比较深入，然后希望大家能够慢慢的读新闻，因为我们现在的新闻反正都是朝生夕死的东西，他们希望能够更深入去探讨。那这个平台的一个这个杂志的创办人刘美瑜，那他之前呢在台湾也在《扩州报》，然后在美国他去哥大的新闻学院就读，那哥大是美国传播学界的龙头啦。那我们知道台大新闻所是哥大在台湾协助成立的，那哥大是美国新闻业的龙头。那他在美国期间，他也担任《纽约时报》的特约记者。然后回到台湾之后，非常有理想性的跟另外一个独立媒体的钟声雄就一起要搞一个新的媒体，但是用一个很旧的、非常 old school 的方式去好好的搞新闻。OK， 这 old school 可能是已经100-200年前那种传统，好好的深入去探讨一个议题。那我们今天很高兴的请到美瑜来跟我们谈他们创办的这个媒体的理念是什么，他对于当代的新闻的观察是什么，以及他们对于未来的媒体的展望。那我们接着会请我们阿孝老师啊，进一步从他学者的角度去谈独立媒体的未来是什么。那我们先掌声欢迎这个美瑜。我是刘美瑜，然后是《美角》杂志的共同创办人。那其实我们应该从哪里开始讲的？其实刚刚好像我们已经大概，我先稍微讲一下《美角》是怎么开始的。我大概是去年6月中的时候才回到台湾，然后7月的时候，钟胜雄就是之前他是之前 PN 的记者，然后也曾经在莫拉克新闻网。那他来找我说，我要办杂志。我说怎么样？他我问说，所以是什么样的杂志？他说像 Colors 那种吧。我说哦，好啊，对。然后我们就开始了这个讨论。那其实就像我们在那里面，其实常我们在影片里面啊，提案里面都有写到，就是以前人家说害人不叫我去办杂志。其实我们现在走到目前为止，也有点这样的感触。不过稍微好一点的是说，我们并没有自己拿钱出来。那其实因为我个人来说，我没有资金。那我们刚刚就是其实都有提到群众募资这个事情嘛。但是我觉得我们跟一般的群众募资又比较不一样的是说，我们其实不是用赞助的，而是预订订阅。那所以如果大家愿意给我们一个机会的话，就订阅看看。我并不是就是我没有想要就是说给你个明信片啊或一条毛巾之类的，就是如果你有兴趣的话，那就来看看看这本杂志，因为我们目的其实是让越多人看到这本杂志越好，所以我们并没有就是希望说好像譬如说一个人给我们20万、30万，而是说如果这20-30万每一个其中每一块钱全部都换成内容产出的话，然后每所有的东西都被人看到的话，那该有多好。所以一开始我们就不想要说那个印量是抓不准的，然后我们可能必须囤积书籍，我不知道有多少人真的看到这本书，我想要我们印的每一本都被看到，所以当时我们采取这样子有点像是市场调查的一个方式。那时候我们的想法是说，如果它没有突破2000本的话，那我们就也不用做了，既然没有那么多人想看的话，那我为什么要来做呢？那结果其实还蛮出乎我们期待，还蛮出乎我们意料的，就是台湾的社会对这样子的东西是有期待的。那我想，因为在座其实我刚刚听到介绍蛮多
就是学生朋友都是念新闻或是对新闻有兴趣，然后也有就是在业内的其他从业人员，可能都是我的前辈这样子。对，因为其实我并不是资深，那阿雄他比较资深。那我自己个人来讲的话，其实我在台湾跑新闻的年资并不多。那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我觉得说去作为一个媒体人来谈这件事情，或许我可能还差了那么一点。那但是如果以观察的角度来说的话，我相信大家其实也都有感觉，就是说在新闻现在随着网络化，然后越来越破碎，其实有时候我在想说，我们写即时新闻到底是为了什么？你说快得过 PTT 八卦版上的乡民吗？所以有时候我真的不是很懂，就是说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就是抢快那半个小时？如果我能够把事情确认完，然后再发出去的话，其实我晚半小时知道谁打假球，或是我晚两个小时知道一台飞机坠机，会真的差很多吗？所以那是我第一个疑问，然后我相信也是很多媒体工作者的疑问。因为像我刚入行的时候，其实就是在中央社，那我想就是在新闻工作者之间都知道，这种通讯社就是要非常快的产出，可能一个事件结束的半小时之内要先有即时稿，然后两个小时之内要一篇完整的稿子出去，不像报社的话，是报它可以堆到晚上再写，当然那是另一种折磨啦。对，那但是在这样抢快的情况下，我们到底能不能够真的把事情做好？以前日报记者他可以晚上再慢慢的把这些东西写好，然后交给编辑。那现在他要先写一篇即时稿，然后晚上再回去写大稿。那其实我觉得对大家来说都是一种压榨，那也是对读者来说是不够尊重的事情，因为有些事情我们还没有查证清楚啊。那像电视台的午间新闻。午间新闻其实常常你是没有，就比如说事情是十点的时候记者会公布的，比如说十点的时候，好，那委会好了开了一个记者会，然后你根本没有时间查证，中午这新闻就要捡袋子丢出去了。那这样子的状况，其实，别人说，我觉得常常我们不够负责，对读者来说不够负责，然后对我们自己的专业也不够负责，所以。当时想要做杂志这个东西，其实一方面也是我们觉得说需要时间去把东西慢慢的产出，慢慢的整理好。因为有时候不是素材的问题，当这些事件就在那里，那我们要怎么样把它里面有点像一炒菜，我们要怎么把这盘菜炒得更好吃？那再来就是说，很多事件它是反复发生的，譬如说食安好了。每年至少都有四次的食安风波、食安风暴、食安问题，好，就这么多，而且它甚至每一年发生的事情都大同小异。那为什么我们还是没有解决这个问题？它背后真正的问题是什么？食安事件的脉络是什么？因为我们离土地越来越远，中间这个食品工业链拉得这么长，那我们的政府可能，譬如我们的法律是不是有一些不够的地方？政府是有做不够的地方，还有我们自己。是不是在中间忽略了什么？那所以我们其实会想要说，去把这些问题能够分析清楚、看清楚。那有一点像我们是去整理，我们帮大家看书，然后整理所有把这些东西消化过，把这些不管是新闻还是书籍各种理论消化过之后，整理再把它重新产出成好懂的语言给读者知道。那所以我们。其实在讲说新媒体但是用旧的方法这件事情上，就是我们有类似的一个概念吧，就是说当大家都在求做网站，然后求快、求效率、轻薄短小的东西的时候，就我们是不是忽略根本上我们要的是什么，读者要的是什么，这个社会要的是什么。当媒体它不是只是一个说我现在要丢一个 fact 出来，一个资讯，然后这个资讯出来之后，我要大家知道这件事。那大家为什么要知道这件事情？这件事很重要吗？你觉得重要？那我觉得重要吗？我在口袋捡到200块很重要吗？所以我觉得现在问题在于说，我们要知道什么，我们需要跟想要知道什么，以及这些事情为什么重要。那我觉得，我们会把自己作为一个在做这件事情的人，我们选。
我们选我们觉得重要的新闻，然后把它前因后果脉络整理好之后，让可能也觉得它很重要的你们来看。那所以在做纸本这件事情上，当然我们好像是反潮流而行，是事实也是这样嘛？对。那因为媒体，当他们都是在网络上，其实我不知道大家阅读习惯是什么，但是我常常开网页之后，我一直新增标签页，一直无止境的新增下去。然后有一些我会，就是我知道它是很好的文章，我相信这个作者写的东西超棒的，可是我会丢在那里两天没有看。然后到哪天我真的穷极无聊，漫画都看完了，我才点开来之类的。对，好，我也没有那么糟啊，应该蛮好看的。但是就这种阅读习惯，其实会网络的东西，有时候我们会一直分心，然后或者是你太多太多的资讯干扰的时候，没有办法说百分之百去吸收。所以我会在常想说，为什么我们还是去书店买书？虽然我可以看电子书，可是为什么我还是喜欢手上拿一本书？当然不是每个人都这样，但是我觉得，当你沉浸在一个纸本的东西里面的时候，它还蛮能够把人吸进去的。然后这种东西也比较不会坏掉。说真的，当然数位的东西也不会坏掉，可是说真的，像我Kindle买不到两个月就坏了。就在我包包里面，因为你知道有些人习惯就是比较暴力，就是把它不小心摔坏了这样子。所以我不知道，我觉得有时候数位化未必是唯一解，那新的观念它未必一定要用新的载具。我们有没有可能用一种更贴近原本生活的方式，或者说其实就像服装有时候会复古的潮流一样，我们是不是阅读上也可能有这样子复古的空间？那网络它当然有互动的特性，那这也是我们非常闪耀的。那所以我们取而代之的是，我们希望每个月办一场读书会，那请读者一起来谈。那面对面交流或许会是一个更有趣的互动，我们或许还可以就是说，当大家不是躲在一个 ID 后面的时候，会产生出不同的火花。那其实这一切我觉得我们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实验，那就这样子先来玩玩看。那阿翔老师，我要补充一些关于我们现在独立媒体环境，因为这个部分其实，我想我自己在独立媒体工作过，但是阿翔老师会比我熟悉这个部分，就是说为什么我们要做独立媒体，为什么台湾现在还是需要独立媒体的？好，好，谢谢美瑜第一阶段的跟我们短讲，那我们接着请阿翔老师。好，掌声欢迎大家好。今天其实我想主角我们主要是了解美感，那我可能就分享一下我自己的背景。那我自己其实以前是大众媒体出身，就是自由时报的编辑。然后那但是我刚开始回学校教书之后，等于基本上那时候媒体还在荣景，但是后来慢慢的等于是媒体越来越走下坡，然后我的同事跟我的学生就纷纷开始被裁员减薪之前，然后就是陆续开始失业，然后媒体一家一家的倒，包括最近台湾媒体得了非常多奖的记者都跟我说，他的妈妈担心他领不到退休金啊，因为一来还没领退休金就会被恶意的解雇啊，那二来是说没有被恶意解雇，但是还没到退休金的时候，那个媒体就倒，对对，然后那个时候，然后包括我在新闻系教书，我的学生陆续慢慢也找不到工作了，找工作也越来越难。那就算找了工作，你去那里，老板邀请你资助性行销，然后邀请你当老板的打手，然后你不做就没有办法。然后另外是说薪水待遇什么越来越低，越来越低。所以我就有越来越大的困惑，是说那新闻的专业要往哪里走？那不止新闻的专业，是说那民主政治里面非常重要的可能是新闻资讯自由流通。那如果媒体变成老板的打手，变成自助性行销，不止中华民国政府在做自助性行销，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也在台湾的媒体做自助性行销。那这个时候民主还有什么希望？那我有很多年的时间一直在困惑这个问题，所以我在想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然后怎么样让大众媒体不倒？但是一直想不到办法，所以我提出的办法大概通行不通。一直到我看了一套科幻小说啊，叫《基地三部曲》，跟《魔戒三部曲》角逐最伟大的奇幻小说，最后他赢了啊。但他《基地三部曲》有三本正传、两本前传、两本后传啊。那
简单的说，他的故事是这样啊：25000年后，人类在2500万个星球建立伟大的银河帝国。在银河帝国最强盛的时候啊，最强盛的时候，有人发展出一套学问叫心理史学，就心理学跟历史学的结合。那内容是什么不知道，但是重要是他能干嘛？他无法预测人类的个别行为，但他能够预测人类的总体走向。结果心理史学在银河帝国最强盛的时候一运算，糟糕不得了，银河帝国必然崩解。而且在我们以为他强盛的时候，他已经悄悄的崩解。那崩解之后，文明会倒退，人类会回到蛮荒时代，然后人类会要经过漫长的3万年的黑暗期，才能重建第二银河帝国。那心理史学就说，那我能不能救银河帝国，让它不崩解？那怎么算半天，它一定崩解，再怎么算还一定崩解。好，那有没有办法？是说，好吧，那我承认不崩解。那不崩解之后，心理史学能做什么？他发现是说，我如果能够建立两个基地，第一个基地保留既有的专业文明，第二基地去发展新的文明，借由这两个基地的运作，我就能够让银河帝国崩解之后那3万年的黑暗期急剧缩小到1000年。只要1000年，我就能够建立伟大的第二银河帝国，比第一帝国更好。那我看到已经恐怕已经第7本了，我才突然间想通了，大众媒体帝国必然崩解，对，而且已经开始崩解，我们不要想去救它了。哦，那就是因为崩解，所以我们文明会倒退，才会植入性行销，才出卖自己的专业，然后我们事实上现在就回到蛮荒的时代。那这个时候你要想办法去救大众媒体，让它不崩解是不可能的。所以与其着眼在救第一帝国，不如我们着眼在建立第二帝国。而建立第二帝国，两个关键是说，第一，基地要保留既有的专业文明，这个在公共电视，在天下杂志，然后在这些媒体里边，他们仍然在奋斗，让我不要忘了专业文明。我对这个感触特别深，因为我在大学带专业实习，然后前带了3年，前2年出去，那哪里是专业实习，是堕落实习。学生回来就开始跟我谈，是说我们怎么做植入性行销，怎么做植入性行销，对。然后甚至我带了研究生，还有研究生来找我是硕专，因为我跟硕专学生说，你们是代理来学，你们有一些经验，你们经验写出来会对实务界有重大贡献，所以你们把你们最珍贵的经验写出来跟别人分享。那有一个学生说，他深受我的启发，所以他就想到有一个题目能够对其他的新闻工作的有重大贡献，他就希望我指导他写这篇论文。这篇论文是什么啊？如何做植入性行销而不会被发现？这不是重点，更厉害的是还可以得新闻奖。台湾非常有名的一个电视台的一个电视节目的工作人员，那这个东西已经变成文明倒退到这个啊。那反正不管怎么样，是说我们能够建立的第一个基地，大概就是保留既有的专业文明，但是第二基地就是要发展新的文明，而新的文明就是包括美感。包括独立媒体，所以这几年我们大概包括我跟那个冯小飞，然后朱淑娟，然后柯金远柯师傅，我们几位成王哲斌，我们成立独立媒体工作者协会，我们就希望能够帮助更多独立媒体的发展。而台湾现在独立媒体的发展啊，其实已经是相当蓬勃啊。那独立媒体大大小小的创业啊，我大概平均每2个礼拜几乎都会有人来找我谈一次创业。就独立媒体的创业，然后现在各位可能比较熟悉的一些，包括上下游是做农业，普劳网是做那个社会运动，然后环境资金中心做环保，那四方报是做那个移民移工。但是现在最重要的是说，他们这些独立媒体大概有几个共同的特色。第一个哈，是他们大概都是所谓的垂直媒体，而不是水平媒体。水平媒体是我的议题无所不包，但是什么东西都不赚。那垂直媒体是我只做一点，但是在这一点我深入。最简单来说，上下游这个农业的媒体现在只有3个记者，跟任何一个大众媒体相比，它是一个小的不得了的媒体。但如果谈到农业议题，它是全台湾最大的专业媒体，因为没有一个媒体有3个农业的记者，所以它等于是求精不求广。那这个部分可能像美感，它深入一个议题，这个部分也很重要。那第二部分等于是说，
他们的营收跟营运模式大概都是不断在创新的。我们过去学传播，尤其学经营管理，所有大众媒体经营管理基本上是同一套，报社、广播、电视基本上都是大的。那最主要的收入就是来自广告，然后来自发行。但是各位注意 Mega 这个奇怪的媒体，它完全不要广告，那过去不可能嘛，因为以报纸来说，80%以上收入来自广告。我们现在报纸能不能卖你10块钱，实际成本至少要25块。那它其他都是靠广告来补贴，所以没有广告的印刷媒体是不可能生存的，是不可能生存。那这是过去我们的逻辑，但是在独立媒体里边，它尝试了非常多种新的营运模式。那这个营运模式能够让我们去摆脱可能是来自于资本主义社会的很多控制。那这里边比较代表性的可能是苦恼网，它就走向是说完全的小额捐款，完全的小额捐款。然后它现在一年小额捐款大概250，2013年是250几万，2014年我还没看到数字。然后它就可以养一些记者。那上下游新闻市集采取的是说，它探讨农业议题，然后它探讨农业议题的目的是要帮助小农发展。那小农事实上种出很多农产品，他如果要卖，要经过什么大盘、小盘、中盘、小盘、中间商层层剥削，可能比如说那个我们在市场买100块，但是产地的售价可能才10几块，那都被中间商剥削。所以上下游是说，他除了报道农业议题之外，他做一个网络的小农市集，在这里卖小农的产品，小农产品省掉中间剥削，然后他们只抽大概1成左右的费用，那用这1成左右的费用来支付那个记者的薪水，那记者报道的更好，人气聚集越多，这里来买农产品的就更多，然后就形成一个良性的循环，然后每一个都在做不同的实验。那像四方报啊，像美鱼它是四星破报集团。就是说四星台湾立报集团出身的。那台湾立报它其实有三份报纸，一个是立报是教育的报纸，一个是破报是青年次文化的报纸，那另外一个就是四方报。四方报最主要的语言，它有5种语言，但最主要的语言是越南文，越南文。那你想这种越南文的报纸谁看？我们在座都不看，但是越南人看到这份报纸像看到自己的亲人。所以四星的破报大亏本，然后立报小亏本，不是立报大亏本，破报小亏本，然后四方报赚钱，四方报赚钱，然后他可以赚钱，然后现在四方报的创办人张正他们离开，进一步去成立一个四方文创，也就是说东南亚的一些要素可以引进台湾，那这些实验大概都是我们看到，我们过去就是说在传统上。所有的媒体经营反正就是那么一套，但是我们在台湾现在看到每一个独立媒体在找它独特的营运模式， Omega 现在所创造的也是一个新的独特模式，就是在这个时代杂志怎么可能生存。老实说，那个去年那个钟镇雄来找我谈这个计划的时候，我对他的理想非常觉得非常值得肯定，但是我一直跟他谈现实的问题。我在学校一直被认为是一个谈太多理想的人，对，但是碰到钟镇雄，我是一个现实主义者，就是说你这样真的行得通吗？真的行得通吗？但是他基本上就做了，而现在我们也的确他用群众募资，至少他第一年的资金现在是没有问题的，现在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我会觉得独立媒体现在在做这些新的实验，那这些新的实验我觉得越来越有价值。那第三个部分是说，独立媒体不只是它是一个垂直媒体，而且不只是它在不断的营运创新。那第三个是说，它在报道的过程里边会走出新闻，不管是内容的取材，或者是报道形式的一些很多新的可能，很多新的可能。尤其各位特别注意，最近不管是独立媒体还是大众媒体的创新部门，开始有越来越多的实验。那这些实验，我们过去常常是大众媒体的那一套，基本上可能100年来，我以前的老师傅，我大学的老师是联合报以前的采访主任，他把30年前当联合报采访主任的经验交给我，我进报社的时候都还能用，但是现在那个时代已经过了，现在重要的是说不断的创新突破。那各位如果去注意现在的一些媒体，比如说那个风传媒刚创刊的时候，实在是
跟就是把纸本送上网而已，但他现在已经有很明显的改变。然后包括苦劳网以前是很着重文字，后来也重视资讯图表。那苦劳网的创办人孙琼礼最近离开，另外创办一个焦点事件，他也在尝试很多新的说故事的方式。那今天有 UDN 的朋友来，那 UDN 最近在数位叙事里边，我觉得也做得很不错，很不错。那我基本上所期待的是说，这些独立媒体的创新，包括大众媒体的创新部门的一些创新的东西，然后能够去接触到新的读者，开创媒体的新局，然后最终能够影响大众媒体，能够影响大众媒体。那如果影响不了大众媒体也没有关系，我们自己形成一个新的媒体集团。因为早期的关键字可能是大，我一定要非常大才能够生存，但是现在关键字可能是群。因为大众媒体它也不过是把所有什么大杂烩的内容通通拼在一份报纸里边，让我们一致买它。但是现在你不必这样拼，我可以在我的手机上用一些软体，比如说我用那个 Freeball 就把所有这些东西订起来，我可以自己组一份个人专属日报。那这个个人专属日报也是跟大众媒体一样无所不包。但是无论如何是说，我们在独立媒体这里，我们做很多新的实验。那借由这些新的实验，找到是说，既能够坚持专业，像我们刚提到这些独立媒体，它都不需要植入性行销，甚至像媒体还不需要广告啊，然后它就能够生存啊，它就能够生存。然后它能够行销，然后能够生存，而且很重要的是要提供给这些独立记者一个稳定的薪水。像刚美港讲的一个数字，让我觉得非常羡慕。他们觉得台湾对美港他们非常重视视觉设计，然后他们给视觉设计就是美术编辑开的薪水是40000，而我们现在大学新闻系学生毕业出去大概26000左右，25000-26000左右。那个数字差很多。那我去年做了一个研究，我大概访谈了30几个独立记者。那我因为跟他们很熟，所以我大概都直接说，你就告诉我你现在一个月多少钱，你现在一个月多少钱。然后有一些就乖乖的算给我看啊。然后我发现一个非常有趣的一点是，大学毕业生现在去当记者，大概起薪大概是26000左右，但是独立记者现在接的比较菜的大概都有30000。也有30000。那有一个叫杨前好的，现在就在韩国跑新闻，而且他跑的是很严肃的脱北者北韩逃到南韩的这些公共议题。然后他就告诉我，他一个月平均的稿费收入是35000，是35000。那35000他又在另一个群众募资平台叫 WeReport 做年度募款，一下就募了200000。那35000+20000，他平均一个月大概50000多。那现在没有几个多大众媒体的记者有那么高，所以现在做独立记者说起来已经变得很荒谬，就是说独立记者的待遇还比大众媒体好，而且你又不必做植入性行销。当然他现在能够容纳的记者的人数没有大众媒体那么多，所以我们现在包括独立媒体工作者协会，我们现在也希望能够做更多育成的动作，育成的动作。那我想我已经讲太多了那个今天的主角是美港，那我想接下来，因为美港他开创的这个典型是我们现在最值得关注的，那我接下来就把时间再还给美鱼队。好，谢谢方向老师。就我自己本人，我研究所就是念新闻，我本人是从90年代在大学受教育。那我可以看到90年代是台湾新闻的另外一波的黄金时期，就非常的蓬勃发展。你可以看到大众传播媒体对于推动台湾民主化的一个很重要的推波助澜的功夫，跟之前的党外杂志是另外不同的一个风潮。所以在那年代成长的我都觉得，当一个记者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我们是走在时代的前端的人。那不过我后来我念政大新闻所毕业之后，我跑去念哲学了 ，OK， 所以我现在是在大学教哲学。不过我对于新闻记者一直抱持非常崇高的敬意，因为我知道在台湾养成一个非常优秀的记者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我们现在常常会以为记者满街跑，你今天每天在报社里面发即时新闻，每天去看 PTT 的东西，然后发即时新闻叫记者，然后你去那边跑八卦当狗仔叫记者。其实我并不这么认为 ，OK？ 我觉得真正的传统就是它的门槛是很高的。那台湾还是存在很多的大记者的存在，很多就会回去看。很多台湾每个年度的重大的新闻奖，你看那些得奖其实都是
有独当一面，很深入、很认真去采访新闻的记者。所以各位不要对新闻业那么的悲观，虽然整个大地国在崩坏当中，这是个事实。不过这个崩坏的过程是有很多因素造成的，大家很直觉的哦，就是因为记者不长进所以会崩坏嘛。但是还是有其他，其实第二个因素，其实我们的学界，阿夏老师是例外，是例外中的例外。我们的传播学界其实跟新闻业已经脱钩了，他们甚至不太了解新闻界的很多的运作。像我就知道一个真实的状况，那我认识一个传播学者，也是新闻学者，然后他有一天看到媒体上，那是远见集团的高兴发行人在讲的话，然后他就在脸书就痛骂说，这个天下真是有够烂的，你就怎么高希君这样的人，就他搞清楚天下杂志跟远见杂志两个不一样的东西。高希君当然是远见杂志，然后他们有一个很大的出版社，办得很好的出版社叫天下文化，各位从小看的那些科普都是远见那个系统的 OK， 但天下杂志是另外一个，是英语红堂发行，是两个不同的。那所以在天下杂志最近也有这几年也在，因为在何荣信的领导之下，有所谓独立评论这样的一个非常很前进的，然后可以包容很多不同意见的一个网络的意见的平台。但这个平台是亏钱的啦，因为没有人会看广告，很简单。所以不是没有记者在努力 OK。 第三个因素就是我们的消费者已经太习惯这种免费的文化，所以我相信在座的可能都有上去点过独立评论 的文章，但是对不起，你们的点阅对他们一点帮助都没有。你可以其实促进他们流量没错，但是他们找不到广告主。所以真正我们要希望台湾的媒体环境能够好，正本清源，就是大家一天到晚在 complain 说自助行销，可是今天一个媒体他有这么多的人力成本要支出，他如果没有广告来源，他到底如何生存？如果各位都不花钱去买媒体，那他怎么生存？所以我觉得美角提供一个很好的一个契机，就是他很清楚告诉大家，我们如果要支持一个好的媒体，请我们这些读者老老实实的用一个公平的价格去支付给我们的好的媒体，让他能够生存下去，让他确保他可以独立在商业政治力量有一个非常亲民的声音。所以我觉得是非常重要。那我们接着请美瑜继续谈吧，因为大家对美角的期待很多了，那我们想知道美角到时候你们会经营哪种方向？像刚刚阿夏老师讲了很多，我们现在很多不同的纵向的媒体，那美角带给我们跟古老网有什么不一样？跟这些其他媒体的差异在什么地方？好，可以进来，你再继续说。先回应阿夏老师刚讲到的东西，其实我觉得独立媒体工作者的收入绝对不比主流大报。对，因为他们还是可以就是那熬个几年，有个五六万，那我们可能怎么样，就是尤其像我之前刚回台湾的半年，就是一个自由撰稿人的状态，其实真的在台湾做 freelancer 是一点保障都没有的。对，那个其实回到这个财务问题，刚刚我记得就是我们听众里面有个问到关于财务规划这个东西，当时我们的规划就是说我们的成本多少，然后我们自己的人事费要多少，然后这样子去抓，所以我们定价要定多少，我们需要多少，定量到哪里，这样子。那这样子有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们之后我们这个东西确定下来之后就不用担心钱了。但是跟其他媒体不同是说我们其实没有要赚钱，我们完全没有赚钱，我们要把钱都花完。我们做这个这一年的这个财务规划的目的不是把钱留下来盈余，然后我们可以怎样办个尾牙给大家红包然后之类的，或是拿这个再拿去投资房地产，没有。我们这个东西就是把钱花完，然后我每个月我们六个人都不会饿死，就这样子而已，我目的只有如此。那其实有我忘记谁说的，但是我觉得是个非常贴切的说法，就有人这样讲说，你看电视是被剥两层皮，为什么？你订购那个有线频道，你订第四台，你先被剥一层皮嘛，然后打开来里面又全部都是广告，你又被剥第二层皮，你为什么要花钱看广告呢？那对我们来说也是，就是我如果买一本杂志的话，里面全都是广告，那我为什么要花钱买它？但是一般的杂志、一般的报纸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因为就像邵老师刚刚讲到，我要它便宜的话，那读者
单，谁来买单？但就是广告的业主。但是我们真的没有买单吗？譬如说，我上礼拜其实在桃园那边也有提到这个案例，就是我前阵子看到一个朋友说的，就是在泰鲁格马拉松那个时候，因为有杂志就是去追这件事情，就是远东亚尼集团跟花莲县政府这边的关系，然后以至于花莲县政府直接抽掉了200,000的广告。那就是这个当然对这个媒体本身是一个伤害，就是说哇，我们这一期突然200,000的经费就不见了，那我们要去补这个洞，这是个伤害。那但是我们假设就是说，其实大家如果去看政府业预算，你就会觉得很可怕，我们政府花多少钱在买广告啊。那如果好，我们这200,000照他原本的计划就是丢在这本杂志买广告，这200,000是谁付的？是我们付的，这十万不是富国企付的。对，那我们的政府凭什么拿纳税人的钱，然后代替我们去帮他自己做宣传？他凭什么？如果我们作为媒体是一个监督者的角色，我们为什么要接受政府对我们做这样子的事情，并且成为他的共犯？所以在我觉得在广告这件事情上，包括自由性行销，就是走到更不可以回头的那一步的时候，就是这个东西它有很根本上去冒犯到作为媒体作为一个监督者这个角色的这样子的原初概念。所以我们当时就是想说 OK， 如果有读者愿意买单的话，那很好，我们就请读者来买单，我们就来做这个看看。那如果广告业主要进来的话，其实变成我们又不能够真的去写我们想写的东西了。我们想要写的东西，或许可能建商看到都会很不高兴之类的。那如果我又要去烦恼说得罪业主，这样子我还能不能够撑下去的话，我做这个杂志跟我去主流大媒体又有什么差别？所以在这样的概念之下，我们来做这个东西，然后一起只针对一个议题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刚刚老师谈到那个水平跟垂直的差别，就其实我们要做的东西比较接近于水平，但是我们一起只想要做一个议题。像譬如说第一期我们要做占领，那占领这个题目，我们可能就譬如说会有各国的占领，或是占领的装备指南，占领的地方的各种可能会发生，就不是可能，是会发生的事情。占领的人吃什么，穿什么，这些东西，其实这些美美嘎嘎的东西都我觉得会很有趣啦。那就是可能大家，我觉得大家不要太把美角看作是一本类似纸本化的苦劳网这样子的杂志，因为它不是。我们可能会充满各种恶趣味，但是因为其实就像我们的 slogan 叫做让想象力夺权，有时候我们在看一些议题的时候要带一些想象力，就我如何从 A 连接到 B。 譬如说大家知道安活之春是怎么开始的吗？有没有人可以回答一下？好像是当地警察要去刁难一个小贩。对，其实就是当地的执法人员他们刁难一个摊贩，然后他愤而自焚。对，阿火之春是这样开始的，它是从一个人的悲剧开始的，然后进而扩张，然后联动到整个全世界的2011整个抗议之年这样子。那这些事情就是其实当我们看到是单一事件的时候，它是不是中间缺乏连接？但是它其实是有这些节点一个一个起来的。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说在看事情需要一些些想象力，然后我们会说用不同的观点去切入。那我觉得说在我们谈这些事情的时候，常常一个很大的时候，像譬如说占领可能是我跟阿雄比较熟悉的议题，那但是譬如说做食安好了，比起常年跑卫生署，常年跑这些新闻的这些前辈来讲，我们真的不专业。那我们真的不专业的时候怎么办呢？首先我们收集资料，然后有一些分析稿我们会请就是真正专业的人来写，
然后我们自己要写但是又不够专的部分，我们就是当然绝对就是说先做足资料，然后再去请教专业者，就确保说我们这个东西能够做起来，然后并且就是说先给一些譬如说我们同业啊之类的看过之后确定没问题，然后再来放。那就这个东西其实对我们来说现在还是有点害怕，就是说真的要很小心，不然就是说如果对有一些部分写错的话，其实对大家来说都不是一件好事，那也辜负我们对读者的一个承诺。那所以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尽量想要说能够每个议题都深入，所以我们也会倾向挑我们比较理解的议题，那里面我们会做一些实验。我不知道这有多少人看过我们那个试探号里面的东西，是看过试探号的内容，就我们试探号谈的就是最近的石兰风波，那我们就在厨房里面自己煮馊水油了，对，就是我们自己去弄馊水跟废油来，然后煮，就看这个过程到底是什么。当我们不清楚它的过程的时候，就自己来做实验看看，对，那真的很臭，对，这我必须说。然后我觉得其实以说美角在台湾独立媒体圈，像刚刚就是老张说是一个创举什么的，其实对我们来说也是很不可思议的一件事情。我们本来以为那个募款大概会停在比如说1200人啊，或1700人那种不上不下，然后差一点，然后啊抱歉，然后我们一开始就已经先想好我们失败的时候怎么跟大家道歉了，对，但没想到它会冲破过去。那其实我们想要做慢新闻，然后大家想要定，那表示大家确实想看这个东西。那我们现在开始做的这个在独立媒体里面，其实我觉得概念上不是创举，因为有一些像我之前在破报，我们虽然说周报那时间是压缩的很短，但是通常我们议题是需要长期的累积，而不是说你短期之内我突然就是哦我蹦出一个 idea 我想要写什么然后就突然去写，那样子的文章不会好，就是一下子跳进去跟长期耕耘绝对是两回事。所以我们想给自己多一点时间，每角给一本2个月的时间，那写这样子的，不管说我们要做长文做 infographic 做这种资讯图表来讲，都比较能够去把它消化的健全。那我觉得既然大家现在独立媒体圈都一起在做这样子的实验，那我们就试着用纸本，我觉得其实它跟网络不抵触，而是一个互相补足的状况。像孙琼里的那个焦点事件，大家其实可以去看到它有一些图表的整理会非常优秀，但这个东西以它的做法来讲，在网络上写这个我觉得是一个好的平台。那但是我们可能会想要做譬如说大的拉页世界地图打开，或者是整个就是说比较能够在视觉上，就像你为什么有时候去买 CD， 因为你喜欢它整体的那个概念，包括它的那个歌词本整个包装的做法，这样子的概念。那对我们来说也是，就是有时候你想要看的是一个整体的概念，就是现在有些人用这样的说法，就是说做一本书其实要，或者做一本杂志要像在策展，策一个艺术展览。那我们想要用这样的方式来做，所以它会比起杂志可能更像一本书。对，那钱的部分，因为我们刚刚也讲过，但我很想要补充一个东西，很有趣，就是其实刚刚讲到说，现在媒体独立媒体，大家大部分是除了像上下游是卖农产品之外，大部分会靠募款，尤其网站的话，几乎都是靠募款的方式。其实网站非常的难卖那个广告，包括有时候你没有办法吸引到业主，因为我买 Facebook 广告或 Google 关键字搜寻就好了，我为什么要去特地买一个新闻网站广告？所以它的售价非常的低，它是看你有多少的 click 来决定，看你的流量来决定那个广告的售价。那对小媒体来说，绝对是卖不到什么钱的。那可能还会让你的版面不好看，或是你又要帮他编这个广告长什么样子，又多出这个工作。那所以对我们来说，这个东西，不是一个可以考虑的选项。那但是在大部分的，而且在大部分独立媒体用募款这样的方式，其实并不是一个很稳当的做法。像我得说，普罗网的裁员就是
真的就是常常要去哎，请大家捐钱给我们这样子的状态。那这样子对我们来说，这种不知道明天在哪里的焦虑感，我在播报的时候已经体验够了，我真的不需要再来一次。所以其实像独立媒体就会发展出，也不一定独立媒体啦，好像有一些比较中小型媒体。像我讲一个很有趣的案例，是美国有一本老牌的左派杂志叫做 The Nation 国家，对，他们做一件其实以左派角度来讲非常难以理解但是很有效的事情。因为他们也是资金一直有缺口，那他们固定有一个像是读者俱乐部这样子，每年都花高于定价的钱去订阅，然后作为资助，所以他们一直都有这种所谓的 founder angel founder 持续的资助他们这样子去运作，但是他们还是亏钱，那怎么办呢？所以后来他们有一任编辑非常天才，想出一个很可怕的方法，就是他每年办一次阿拉斯加豪华游轮旅行，然后找左派大师在船上演讲，然后开放粉丝报名上去参加这个两天一夜豪华游轮之旅，与左派大师共度那个，对，就是那个海岸线这样子。听起来非常的不左派，对不对？但这个真的帮他们募到了好多钱，然后他们才愿因此而稳定下来。对，这从2006年还2007年至今的，就开始成为他们的一个固定的模式。那我觉得很有趣，就是哇，大家为了钱，然后无所不用其极的找各种招数来让我们的不用裁员，或是好，我们不用自己不用减薪，然后能够喂饱，就是这样子的状况不健康。那我们也不想要变成这样。像冯小飞他有说过，就是做媒体其实不是看你有多少理想，做独立媒体是要看能不能成功，要看你对现实有多少掌握能力。那对我们来说也是这样，就是说如果我们不愿意见到声音被主流媒体的，不管说观点还是角度，观点角度不一样，观点角度还是说他们的资源，然后包括写业配啊这些事情，我不想被他们这样垄断的时候，独立媒体的存在有其必要。那我们如何让它能够存在？而且独立媒体之间我觉得并不是竞争的关系，而是我们相互补足不同的面向。那其实说到像刚才有听众提到说，就是独立媒体跟主流媒体的差别在哪？我想当然除了背后有没有比较大的资金在支撑这个部分之外，就是最大的差别其实是观点，我能不能够用不同的观点来看事情，而不是说今天可能大家都这么说，或是其实像我觉得现在写新闻有一个很可怕的状况，就是大家都会写哎向你表示，对，那内容农场更可怕，什么十亿人都惊呆了这一类的，我就姑且不论这种的，一般媒体写作的方式就是比较是说哦，所以现在这件事情，譬如说爆发禽流感好了，那农委会怎么讲，然后各地传出来疫情是怎么样。他们可能会先做这样子的报道，然后接续可能是会一些分析稿。那独立媒体这个时候做的事情，或许是他们就直接去挖那个源头，就说 OK， 就是因为这个部分数字的部分、疫情的问题的部分，其实交给这些主流媒体去做就好了。那独立媒体要做的是什么？可能去挖里面更深的一些被盖着的东西，一些我们不知道的状况。那当然我必须说主流媒体的一些资深的记者他们都做得到，但是有没有版面是另一回事。因为其实报纸真的很残酷，就是说有时候我写了1000字但是就刊300字出来而已，他有没有版面，他有没有就是编辑愿不愿意让他做这件事情，其实很，对啊，像我昨天才跟一个记者聊到缺水议题，他们想要做很大，他们想要去探讨缺水这个问题背后的整个结构性的，对，一个脉络。但是他的公司只让他写一点点一小篇文章，而且主轴在省水妙招。对一个能够做议题的记者来讲，这其实是还蛮挫折的事情。
对，那所以我们希望说独立媒体能够提供比较多空间给真正想做议题的人，然后我觉得这也是整个公众不管是在教育或媒体事务上很重要的一个工作，就是我们能够学着用各种不同观点看事情，包括我们自己还有读者都一起在这个过程中去找到不同观点、不同角度，然后不同的声音，以及就是说有批判的能力，而不是说一篇新闻来我就照单全收，因为有时候新闻跟广告确实没有那么容易区分，就是刚刚那篇论文讲到的嘛，对不对？是要如何做植物性行销做到让人看不出来。其实这个东西像我会说不是只是在台湾，这已经是一个全世界的问题，包括在美国也是这样子。因为 Times 就没有做植物性行销嘛，他有啊，他其实有，只是他做的可能比较漂亮，所以读者没有那么容易把它看出来，但是它还是有。那或者说媒体垄断，美国就没有媒体垄断吗？我觉得就是对媒体也有了解，可能都知道美国以前所谓 Big Five， 现在里面 Big Four， 然后或者说像譬如说大家知道有一家公司叫 Time Warner， 然后大家知道它旗下有哪些组织吗？它旗下有什么公司？ Time Warner 掌握美国电信业，然后网路这些业务非常非常大的一块都是他们的，然后他们旗下有 HBO， 有迪士尼公司，有 CNN， 有时代杂志，对，还有很多，就我刚只是随便列一些大家可能比较熟悉的，这么庞大的一个集团，这样子一个帝国，跨国的媒体集团，当他说譬如说 CNN 做出一个错误报道的时候，全世界都跟说美国媒体都知道 CNN 不能相信嘛，对，但是其他很多亚洲媒体就立刻跟了。那这个东西它是不是我当然现在不要说这是这集团问题，这可能是记者或是某些编辑他们个人出错。那但是当这个集团它试图要影响一件事情，假设说这个集团的他们里面内部决定好，我们要让奥巴马当选，然后他们整个集团就全面封杀对奥巴马任何负面消息，那这是不是一件就算我们可能支持奥巴马好了，这是不是一件可怕的事情？对，那对，我现在就其实我现在也不是很知道说就大家还想要可能讨论什么事，那可能就是看有没有人要给个回应或是提问这样。好，因为美瑜今来的时候呢，肯定跟我们讨论过了，就是大概真的希望跟大家多多的交流，他希望各位可以多丢问题，因为我们都在摸索台湾独立媒体的未来。因为哲武跟阿秀老师他们创立的独立媒体工作者协会，我们办了一年多的每个月的最后一周的哲武都在办跟独立媒体相关的议题，我们经营了一年多，其实我们都在摸索到底台湾的独立媒体有没有新的发展模式，有什么样的未来。所以我们都在学习当中，所以在座的各位其实也都是见证我们台湾独立媒体的发展 的见证人、啊、也是参与者。那我们希望各位可以提出更多的问题，好吧？那我们现在就先开放各位提问。好，我们先收集提问。第一个问题 ，OK， 然后第二个问题，有没有第三个问题？好，第三个问题，好，一，各位先。谢谢大家好，谢谢两位主持人。那我想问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说这一期收到钱了，所以可以办了。那之后如果某一期收不到钱的话，那你们的计划是怎么样？那我还想问第二个问题，就是你们有没有做其他更积极层面的，就是让更多没有付钱去买优质新闻、优质资讯的人，去鼓励他们进入这一块？因为就像刚刚所提的，大家在过去的习惯上是就是免费获得这些资讯，然后就做广告这样。谢谢。出版台湾委员会陈文礼请教一下那个美术小姐，我很好奇你这个人投资这个美角这样子的一个媒体，但是在我一个商人的立场想要请教你，你刚刚提到说你们是六个人的一个公司嘛，是不是？
没有被停错。然后你们初期的是预定是要服务1000多人嘛？那不晓得现在服务了多少人？那站在这个商业这个的思维，想要请教你的就是说，这些你的订报者应该是算是你的投资人。那在这一段期间你的经营下，你的投资人获利怎么样？那如果说你把这个投资人他的应得，然后你又转给其他非投资人去立德的话，那我不晓得你的良心何在啊。那站在一个所谓的这个媒体的夺权，我的理解是这样子的，媒体这个所谓的第几权啊？第四权。其实他真正想要夺的权是所谓揭秘权。这个社会上面很多的，不管是公还是私，很多人在获利的过程中，当他被不以为然的时候，他会做出很多所谓的掩盖或者是扭曲。那我不晓得美角的这些工作者真的发挥了揭秘权了吗？好，这一点好，谢谢文鼎兄，想要理解你们，因为他们还创立了，其实还没正式发展，还没夺到权。OK， 所以文鼎兄对于媒体的知识权有很高的期待了。OK， 那第三个问题啊，你好，感谢主持人给我这个发问的机会。那其实我不是要提问题哦，只是回应一下，就是您刚刚提到那个跨国媒体集团，其实以台湾来举例的话，就像中时旺旺这样。它是整个已经非常偏到中资那边去了。那另外我要补充一下，就是说我之前接触到那个小蜜蜂的组织，他们就是为了担心主流媒体的资讯垄盖了，就是垄断了所有的资讯来源。所以呢，那他们发觉就是说很多大部分都大概40岁以上阶层的，他就没有办法接触到网络的资讯，他只能透过纸本呢来这个接触到阅读到一些讯息。所以蜜蜂组织它就是自发性的，后面会有金主去印一些关于福报啊或各种议题的文宣，那有这个有时间的人呢，但是没有资金的人，或他可以来去比如说拍报，或者是在捷运站，或者是在各个人潮的拥挤的地方，有点像捷运报的方式去免费去发放。那就是我觉得就是你们办的这个纸本的媒体，或许未来也可以起到这样的作用，对不对？这是我对他的一个期许。对，谢谢。第一个问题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现在超过480万的这个一年份的资金已经募到了，也就是说订户已经等于说预缴的这个钱放在我们这里，有点像预售屋，对不对？就是说我们先缴钱，然后对再来一起把杂志给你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没钱资金是不用担心，不过我们确实有担心说，如果我们想要在印刷上面玩一些花样的话，会不会累死自己，或是突然之间印刷的成本就爆表了。对，那这个部分我们就可能再想想办法，总是要把它吃下来的。对，那但是我们编给员工，就是我们这个小团队的每个人的人事费，以及就是譬如说购买照片的钱，或者是说印刷的费用，这个部分都已经一年抵定。对，比较困难的是说，因为我们有一些订户是订半年，所以下半年的时候我们可能还需要就问大家想不想续订，愿不愿意续订这样子。那第二个问题，你可以提醒我一下吗？现在有点。就是你们他的期待就是媒体应该要揭秘啊。OK， 那他回应这个提问，就是如果美角的目标只是要夺权，那你们要夺什么权？不是，那个不是后面的问题。是他的揭秘。哦，对，他们两个。就是过去的
习惯是不付费或者是对对对对，不付费这部分，对，因为大家的习惯其实是看免费的，尤其网络上，而且其实说真的，报纸多少人真的花10块钱去便利商店买一份报纸？大部分人都去早餐店看免费的，甚至现在也觉得去早，就很多人觉得去早餐店看免费都懒，就上网看一下，而且我可以直接打 Google 搜寻，我要看哪一个新闻。所以，其实，在免费这个部分，我们会很两难，就是一方面，我其实很支持，就是资讯。尤其知识能够免费的流通，能够就是去让更多人看到、接触到，他不用就是说受限于原本的财力、经济能力、文化资本这些东西，都能够看到更多的资讯流通。那但另一部分，我们作为工作者，其实还是必须要养活自己。所以，我们做出来之后，就是说这个纸本的东西它要付费，那这也是就是说读者对我们的一份就是说支持。有点像就是说大家是我们的股东的感觉，对。那但是另一方面就是我们希望说每个月能够选一篇文章放到网络上，是可以给大家免费阅读，以及就是说我们定期不定期会在脸书的专页上面就是发各式各样的一些东西，那这部分就是算说去补足网络上能够就是免费流通一些资讯的这个部分。那希望这些东西能够扩张的话，我们也有做，因为其实当时在订的时候，就有一部分订户选择就是公益的认购。那这部分，因为我们有一个计划是说，至少500份寄到偏乡的教育机构，就是其实我们教育部里面有所谓他们对偏乡严格的定义，就是哪些乡镇、哪些学校算作偏乡学校。那我们能够就是寄到所谓偏乡学校或是教育机构。一些人文机构去做，就是说，不管说是说让年轻的一些读者，然后可能在比较缺乏文化资源的地方，能够去看这些东西，或者是就是更广泛的来讲，社会大众能够在不同的地方能够接触到。因为我觉得，像我们当时在看订阅者的资料，台北真的比其他地方多太多了，就是当文化资本以及阅读。就是说对这些媒体有想象的人，不管我们从哪里来，因为其实像譬如说我们整个团队里面没有一个人是台北人，但是我们现在都住在台北，但是当这些人都集中在台北，那些不在台北的人呢，我觉得就这件事情很可怕，就是当我们在做媒体，然后又如果没有去关照到那个城乡差距的话，这件事情又变得不符合我们的本意了。所以我们希望这个公益机构的部分能够稍微去补足这一点。其实这也变得，就是这也是我之前待在其他媒体的时候很介意的一点，就是台北这么小，但是聚集了这么多记者，所有媒体总部都在台北，然后其他每一个县市可能就是一两个所谓的地方记者，那他们要包山包海什么都做，这样子的新闻品质怎么可能会好？所以。这点会让我觉得说，哦，如果我们现在做这些东西，我们又去重复那一个就是城乡，不管是在媒体的呈现上面的落差，或者是说得到的资源，我们得到的资讯量的落差的话，我觉得会是蛮遗憾的事情。那网络它可以首先去克服这个部分，那我觉得纸本的部分其实它可以。更进一步，其实这也呼应到你刚刚提问，就是说纸本部分它能够克服到对网络禁用的这个部分的落差。因为像我自己是知道有一些长辈，他们有订阅，那他们订阅的方式是他们请小孩去上网去订这样子。对，就我听一些朋友说，那帮爸爸订阅啊，帮妈妈订阅啊，那样子的时候，我觉得纸本有这样子的好处，就是其实40岁以上长辈他的主要的资讯获取的来源并不是报纸、杂志，是电视，很可怕啊！大家都爱看电视，但是电视新闻的设计其实是让大概有国中的教育程度就能够看懂，所以他常常除非是专题，不然有些东西没有办法谈得太深。那我们如果能够透过就是说一样都是杂志，可能跟你在看天下上桌远见没有很多差别，翻开来发现哎，那个内容不太一样，跟我以为的不太一样，那他可能就是我整期谈的就是一个，对，我觉得可能对老人家来讲，有些老人家或许会觉得有一点刺激，就是哇在谈怎么占领一座城市这一类的，那但是他也会是一个有趣的互动，我很想知道就是说他们会怎么样去看待，
然后包括高中生会怎么样去看待，会有什么反应，以及40岁以上的族群会怎么样去看待，不同行业的人会怎么样去看待。那个东西的后续效应，就像我说，它不是一个时效性的东西，所以它后续长期累积的会有什么样的回馈，就是我觉得会是我之后很想要继续观察的部分。然后刚刚后面那位先生提问，就是第一个我没有投资，就我觉得刚刚我们讲的还蛮清楚的，说就这是大家订购，大家来一起来预订，所以我没有钱，也没有带钱出来。然后订购这些人也不是投资者，他们没有让利的问题，因为他们现在就是购买一个商品，订购了，然后我把东西寄到你手上，就像去订一件西装，然后师傅帮你裁好送到你家，这样子是一样的道理。对，然后至于说揭秘的这个部分，我觉得媒体本来就必须要有能够去监督的这个能力，或者说角色，他必须扮演这样的功能。那所以我觉得这部分应该是毋庸置疑，就是说一些我们或许就是在一般大众之间没有那么广为流传的，或是说政府不想让你知道的事情，这部分作为就是作为一个媒体的时候，我们当然要有那个能力去做到。对，那这部分也是当然是我们对杂志的期许之一。没有关系。对，再继续开吧。好，那我这边讲个笑话吧。台湾的长辈大部分都是看电视的。那我在美国的一个老师，她是女哲学家，她嫁给一个台湾学者，所以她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她回到大叔在台湾的夫家，然后她就告诉她很惊讶说：“哇，我的公公婆婆真的退休了，可是非常公共精神，整天都在看电视。”她开始很佩服，后来仔细看，哎，怎么都是看这种东西？她就突然很惊讶。落差很大，他们到底在干嘛？为什么台湾的退休老人整天在看电视，就是看那种东西？所以或许美角可以推出一些新的促销活动，就是让鼓励更多长辈去看美角。所以以后这个母亲节啊、父亲节打出个 slogan， 是爱爸爸妈妈就帮父母订一份美角。OK， 不要去看电视新闻那种烂东西。OK， 好，啊，开玩笑。那我们再开放现场来提问。好，一、二，啊，三，好。我们等一下还有机会。好，谢谢两位的分享。想要刚刚阿笑老师，不好意思，大家都叫你阿笑老师，有谈到说独立媒体现在不是求大，而是求群。但因为我自己在努力经营独立媒体，我们有时候常常会觉得说收不到群，反而是觉得是自己一小撮的人自己在那边自嗨。所以我想要也想好听听美宇跟你的分享，就是说在独立媒体刚刚谈到很多都是垂直式的经营，那如何我们或者独立媒体在这样的环境之中，不仅是自己在自己关心议题，这个议题的人在关心，而是说可以甚至将它大众化，然后让不在意的人也在意，大概就是这样。我有一个问题哈，就是刚才林刘小姐他们提这个部分呢，我是觉得我还是有一些疑虑哈，就是我看过钟胜雄他过去在南方的他编南方杂志，南风杂志，那我也看过美女，对对对，那我也看过你的背景，那我会好奇说这样的媒体在台湾这个公民社会化，它是不是有一个意识形态当统摄这些，这么多公共事务的一个东西？好，这个东西我觉得到现在都还没有很清楚的一个表态。就像刚刚主持人也提到说，它其他什么能带进更多进步的观念？实际上，进步这个字眼就是很左派的字眼。那我这个东西，我看你们背景，我不知道说，我似乎我把它想成是可能是另外一个版本的苦劳网，或是另外一个人间杂志，是不是往这个方向走呢？因为可以报道的东西太多了。那这个东西的话，你们是怎么处理的？这个东西我想听看你的想法。那会不会走向越来越是偏向于对弱势的关怀那些东西？事实上，那个东西，台湾有很多很多人不感兴趣那些东西。好，台湾也过了那个时代。那我不知道这个东西，我也想听看你的意见。另外一个的话，我过去我是当编辑出身，我早期是当过编辑。事实上，我是阿夏老师晚辈，我在自由时报当过编辑。
后来我当年去苹果日报的时候，阿翔老师也我们也曾经讨论过，我是很尊敬这位前辈，就对我们都知道最花钱都在美编这个部分。那我看到你有那个企图心，想要跟这样子一个图表式的一个东西哈、哦，跟国际的一个媒体主流接轨，啊、哦，那这个东西是很花钱的，啊、哦，是相当花钱的。那我不知道说你在我们刚刚说你愿意给美编一个人40000块钱，那这个东西的话，我不知道说你们更确切的想法是怎么样？这个东西是相当专业。我从前在自由时报的时候，我们有专门的美术方面的总监在 handle 这样的东西。我想那个阿翔老师也都认识，那是版面的编排各方面的东西。我不知道你的想法这个方面怎么样？我从前在苹果日报的时候，我们曾经一个版面就买了20多张照片，能够用大钱砸下去。我不知道这个东西最后会是怎么样的。你们在思考这个东西怎么处理的？最容易偷工减料的，用文字是最便宜。那我不知道说你们具体的想法是怎么样，这个东西我到现在还都听到你们是一个比较空泛的概念，我不知道你们是做中学习呢，还是有很多很明确的一些想法。最后一个东西的话，我是想说，因为这东西已经我们委托一笔钱给你了，那这东西的话是以你们的你们个人的趣味为主导呢，就是这六个人的趣味为主导呢，还是说你们有另外一个机制可以让这2000多人趣味他们所关心的东西有机会可以浮现出来，这是我第三个问题，也希望说你可以回答，谢谢。我想刚刚说一个好的媒体需要有钱来购买，我想不会有任何人反对啊，只不过是我们怎么知道是一个好的媒体啊？那基本上我对台湾媒体其实是蛮失望的啊。我认为台湾是一个实质的媒体社会啊。那我举一个例子来说啊，像电话诈骗这个事情啊困扰台湾大概有20年啊。根据警政署的统计啊，就是被骗的金额超过1300亿。这么大的金额，但是中正大学犯罪研究所的统计数字、民调数字是这个数字的13倍，所以上兆。但是这么重要的议题，我们台湾的媒体都没有深入的报道这样的问题。那在2月3号啊，《自由时报》头条报道出来，台湾有一个明星于小涵被骗4000万啊，其实4100万。在2月5号啊，这个台联的立委，我们开了一个记者会啊，是由我来谈如何把这个诈骗电话很快的速度把它消灭掉啊。那么结果啊，台视的记者问我，哎，你是不是受害者？我说我不是。哦，那他就走了，没有兴趣。结果很多的几乎好像没有媒体报道出来，因为没有媒体报道出来，所以就没有足够的压力给警政署，所以这个诈骗电话至今啊，警政署可以拖坐在那边，还是啊，就是没有作为。所以我觉得一好的媒体，可能你应该寻找台湾啊目前种种的问题，及怎么解决这些问题啊？希望如果你能够做到这个程度，我相信啊，你的媒体会变得很成功。好，谢谢。好吧，我先简单回答刚刚那个群的问题啊，因为我觉得独立媒体或者是现在新时代的媒体啊，有一个比较大的特色，它会走向两个极端，也就是说，大的话会越来越大。然后会大到必须全球垄断，像旺中可能放在全球它可能都太小，它可能都太小。好，那你要嘛是说我有本事，到最后我就是要挑战苹果，挑战 Google， 那不然的话我们可能只能走向另一个极端，我走向小。那我们都知道贾博士哈，在斯坦福大学有个演讲，他里边提到 Stay Hungry 那一句话哈，那一句话是来自一本杂志。那个
修刊号的封底。那本杂志的创办人之一是一个叫凯利的，现在还活着。那这个叫凯利的人，他基本上谈了在网络时代，他谈了他有一个概念，后来被很多人运用。因为他说在网络时代，我不可能是说少数我们办一个杂志叫我们三五个人自嗨，那个是完全没意义的。但是我如果要追求百万，那到最后我一定要走向三色星裸体尸体丑闻绯闻，然后我要维持那样媒体的运作，我可能也一定要有广告主，一定自助性营销，不然我做不到。然后他说有没有可能在这两个极端中间，我能够找到一个我能够维持我自己的主体性跟尊严，然后跟专业度，但是我又可以生存。然后他提到一个概念，他算一算是说，他提出一个概念是说，我不要一般的粉丝，我只要1000个忠诚的粉丝，这1000个忠诚的粉丝每年愿意为我花$100，他可能是买我的产品，可能是捐款给我。那这样的话，1000个忠诚粉丝一年等于是给我的钱，一年给我的钱等于折合台币可能就有30万左右。对，然后1000个忠诚粉丝，然后$100，10万等于是300万台币左右，那300万台币左右，如果我一个人能够有1000个粉丝，那300万很好过。那如果就这个概念来说，然后他说当你追求的目标不是百万读者，而是1000个粉丝的时候，你会越坚持做自己，你越独特。像平常你做苦劳网那么艰深的文字，你要他去大众不可能，但是等于说愿意捐钱给苦劳的，就是嫌大众媒体太肤浅，他就喜欢苦劳的那个深度。所以你越做自己，然后可能他愿捐钱给你。那如果苦劳觉得我的可读性太低，所以我要轻薄短小，然后这些人反而会跑掉。所以他的概念基本上是说，在于是说我1000个忠诚粉丝，然后我坚持的做自己，然后我不必去迎合大众。那这样的话，他觉得反而有生存的机会。然后后来有一本书，台湾也有翻译叫《小众其实不小》，他这本书里边提到的，其实大概都是从1000个粉丝这个概念在发展出来。像我刚提到独立媒体，就是说它是一个垂直的小媒体，那个概念也是这样，也是这样。然后他谈的一个基本原则是先，我先忠于自我，忠于自我，然后忠于这群忠诚的粉丝，然后去做自己，然后不要迷失再去讨好大众。然后在这个情况之下，我有机会把我的内容做得更好。那做得更好的同时，我基本上已经服务了我的读者，而且我基本上也可以达到一定的生存，一定的生存。但是他说这个我不去讨好大众，我只忠于我自我。那最后的结果是说，如果我切入那个点是能够引起整个社会高度共鸣的那个点，那个忠于1000个粉丝的结果可能会有100万的粉丝或1000万的粉丝。他里边提到一个最极端的例子，就是贾伯斯。贾伯斯从来不做市场调查，从来不去迎合大众，然后他做的产品忠于自我，甚至我们都知道他有那个什么扭曲所有的价值，他可以让你相信。像他坚持吃素，但到日本他吃到鳗鱼，他觉得鳗鱼太好吃了，但鳗鱼不是荤吗？鳗鱼当然是素的，对，所以他可以去价值强烈的扭曲，所以在贾伯斯的分类里面，鳗鱼就是素的。好，那贾伯斯他是一个非常有强烈自我的人，然后他不去讨好大众，可是他做的东西做出来的产品后来引起共鸣之后，他变成全世界最大的公司。那像《小众其实不小》那本书里边有举一个例子，是说美国有一个新的摩托车的一个连锁店，一个算是规模发展的非常快。他说我们一想到摩托车连锁店又是规模很大的，我想的一定是什么摩托车都有卖。但他说这一家走的是一个奇怪的经营方式。我比如说我在台北，在台大有一家店，台大这一家店只卖哈雷机车，除了哈雷机车什么都没有，但是哈雷机车什么都有，所有哈雷迷都必须到我台大店来朝圣。那我的辅大店只卖韦斯牌，所有
五十百米都要来我朝这里朝圣，那我在这里所有的那些员工都不是一般的员工，都是强烈，然后他能够服务强烈的粉丝。好，然后他以这种各种品牌的摩托车，然后串成一个新的公司。好，那我刚刚所想象中的那个群的概念，可能就是这样，是说我们每一个人去追求我们自己认为最重要的那个价值，然后把那个东西做好。当然，在那个做好的过程里边，我也可能往外扩散。比如说上下游最早要做农业，当然农业你就马上发现，农业生产出来的产品就是食品，所以就食品安全。而农业那个种东西的地方，其实就是环境。所以上下游也会碰触到环境议题，也会碰触到食安。甚至有一次，我刚好邀上下游的冯小飞跟四方报的张震到宜兰去演讲，结果演讲回来，那个两个人一谈就发现上下游跟四方报有交集。为什么有交集？四方报移民服务移民的配偶，那很多移民的配偶就嫁到农村，所以后来上下游跟四方报就合作登那个越南食谱，越南文的食谱。来服务这些农村的这些移民，然后他可以有很多想象。那我们刚提到，像刚美瑜提到是说，媒体有一些记者想要在媒体里面做一则新闻，要做大一点，结果媒体就不行，因为媒体大众媒体就是一个拼盘，如果你那一块大，我这一块就小。但是网络没有这个限制，我们可以做更多的想象啊，做更多的想象。所以我在这里说的是说，我们做一个深入的一个服务1000个粉丝的啊，那像冯小飞就跟我提啊，他推荐我看一部纪录片，我看了之后也深受影响啊。他说他的偶像啊，他的偶像是日本的奥朗寿司。那奥朗寿司是什么店啊？前一阵子啊，那个奥巴马到日本去，然后那个安倍晋三就请他到奥朗寿司去吃寿司。那这家店规模多大？10个位置，而且创店到现在从来没有扩张过，它只有变得精致，没有扩张过。然后那个奥朗寿司，他从年轻的时候就是第一次开店就是10个位置，然后到现在也10个位置，但是他在这么小的规模里边，把他的品质不断提升到很多美食评鉴之评鉴，就是说你可以从英国专程搭飞机到日本去吃一顿奥朗寿司，吃完马上回英国，然后这样都非常值得啊，都非常值得啊。好，那奥朗寿司它不追求规模，我们现在觉得是我成功之后，我10个位置，我当然要100位置，然后我有1000家分店，然后我就最大。但是到最后，其实你到最后就迷失了。对，那奥朗寿司它的概念就是我认真经营好这个，我把我的品质、我的服务提升好，事实上他的收入还是很高，因为要去吃奥朗寿司那样排队排很久。像詹宏志曾经在《一周刊》连载了5-6期的一篇，就他谈他怎么去吃奥朗寿司的那个寿司。所以，也许我们的目标不是成为下一个时代华纳集团，而是成为下一个奥朗寿司。那我们努力把我们的内容经营的像奥朗寿司一样。那如果台湾有10个、20个这样的奥朗寿司级的独立媒体，这些独立媒体串成的那个联盟啊，它的影响力绝对大于一个大众媒体。对，好，谢谢。对不起，我想讲一下，我刚刚其实问的意思说，除了生存跟规模之外。除了生存跟规模之外，独立媒体在一定每个独立媒体有自己关怀的议题跟它的角度跟观察的切入的点。那除了我们自己这个 niche market， 就是说这一群人那个10个座位的人真的懂这个之外，我们如何去影响更多的人，让他们认识或是在意或是知道这样子的观点的可能性。所以当然老师有回答部分的问题，但我想其实我也想要问的是，除了在实质经济或是说规模之外的东西。我也稍微回答一下，因为我们过去可能做独立媒体的人可能还是比较接近传统文人啊，是说我努力把我的内容做好，然后就期待知音啊，那如果没人看就觉得曲高和寡，然后怎么样的。但是现在的确我们可能大概观念都逐渐在改变，是说我刚所说的是说服务1000个粉丝倒不是限制说我就这样，那
我们现在比如说以最典型来说，我现在在学校带学生的实习媒体，过去也的确是完成报道就结束，现在我要求学生做完这个媒体之后，第一个你要寄给你采访过或者是跟这则新闻相关的人，请他们来回应，也就要给他们看，那他们可能觉得你不好，他会告诉你哪里不好，他觉得你好，他会帮你推荐，然后另外你可能是到相关的可能有一些交集的一些论坛或别人论坛说我写了一篇什么文章请你来指导，然后逐渐的去扩散，所以他可能是说他不是马上我要到苹果日报去头版去登广告来宣传，但是可能是说的确我们也需要逐渐的扩散，只是我们扩散的目标不期待我们这个冷门的东西就是变成有百万的读者啊，但是等于说本来对这个会有兴趣的也许没有百万，但是有三万啊，有三万，那我本来只接触到三千，我现在努力应该是达到让这些真的感兴趣或对他有关的人有机会接触到，这个也的确是我们在做独立媒体的仍然需要努力的。谢谢。那我讲一下，就我直接用那个寿司之神的那个例子好了。就他其实他有一家分店是他的二儿子开的，他的小儿子去开的，对，那家分店呢跟他的本店比起来就有一些差异，第一个他售价比较便宜，然后因为不是寿司之神本人捏出来的，所以他就对当然售价没有那么高，位置比较多，然后也当然就是没有那么的专，那对一些我只是想试试看，然后我未必一定要，而且其实真的很难排到，非常非常的难定位。对这样子的一些客人来说，这个他儿子的这个分店，或许是一个可以尝试的一个入门的口。那我觉得对我们来说，或许是这样子，就是说有一些文章我们会把它分享出来，那或者说有些文章其实做法会比较。可能比较平易近人，因为事实上我们是想要做平易近人的东西，我不想要就是去写很艰涩的东西。其实说真的，我觉得苦劳网这样子的形式，它有它无可取代的优点，但是它也有一定的局限，就是这个很容易，确实很容易变成一个小圈圈里面取暖的状况，或者是对这些事情抱着强烈的立场跟意见的人来比战的战场。那对于大部分的人来讲，可能他。看完一行就关掉了，或是根本不会点进去。那我们怎么样让就是议题小众的议题不是一个取暖？其实我常常在想这件事情的时候，就是我观察到一个蛮有趣的现象，就是譬如说今天发生一件事情，假设有一个啊，我们讲一个假设好了，就是。譬如空难的事情，前几天在德国那个廉价航空空难的事情，可能对我来说非安，假设啦，对我来说非安这件事情并不重要，我不在意。但是在我滑脸书的时候，发现我每一个朋友都在贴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会不会点个连结进去看？或是我看到这个连结，光是这个连结就有20个人转贴，那我会不会想到啊，既然大家这么关心，我就来看一下？我觉得其实从众的心理是还蛮大的一块，所以就是如果我们这个所谓的同温层再扩大一点的话，那是不是就会有更多人关心？因为我讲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好了，在去年3月18号，200个人冲进立法院之前，有几个人知道福猫？对啊，那为什么？这200个人冲进去之后，立刻冒出20000个人跑去立法院。他们真的知道福茂条文在讲什么吗？他们真的知道福茂协议背后的东西是什么吗？其实说真的，大家很多人不是那么清楚，都是可能譬如到现场，然后或是看到这件事情，然后才赶快去补做功课。哎，所以他到底在讲什么？那个过程到底是什么？他们反的是什么？然后为什么会出现这件事情？所以我一直说。常常有时候那个所谓的小众跟大众之间的接点不一定是那么黑白分明的，但有时候可能会有一点暧昧不清，像譬如说农业问题听起来非常的小众，但是当食安的事情发生的时候，可能一个人他以前从来没有点到上下游的网页进去过，但是在食安问题发生的时候，你看到哦有朋友转贴上下游，而且看起来就是报道的东西是你以前都没有看过的，这时候就会有些人开始发现，哎，或许我可以有另一个新闻的来源，或者说我可以
看到更不一样的东西。我其实是关心农业议题的，因为农业议题跟我们吃的东西完完全全的有关。就是我觉得很重要一点，就是说所谓的知识分子不能想的只在知识分子的圈子里面玩。那所以我们会想要，就是说这个杂志的设计是整个，就是说把视觉放得很重，就是说视觉跟文字的互动上面是很怎么说呢，就它不是一个好像后端的作业，我写完字了然后交给美编去排版，美编不是排版工人，我想要是譬如说美编想要做一个怎么样的资讯图表，然后他来把工作交付给我，我需要什么资讯你提供给我，然后我来做图表。我希望就是是一个比较交互互相的连带影响，互相交付工作，讨论出来这样子的工作模式，让这个杂志它本身并不是说以字为主以图为辅，而是图常常它也是主角这样子的状态。那这样子我相信能够吸引到一些只是因为图漂亮而卖的人，只是因为图漂亮而想要看，他不一定买，而想要看翻开它，那对我来说那就是好的第一步。那我觉得首先就回到知识分子，就是我觉得知识分子不要在自己的小圈圈里面玩的另一个部分，就是其实前阵子跟一个前辈聊，然后他也提到，就是说现在大家都觉得网络上一定要轻薄淡短小，不能够写长文，不能写太深入思考的太有思辨能力的文章，这样子可能看得下去的人不多，大家都这样说。可是像那个前辈他写的长文很多人看，非常多人看。那为什么？就事实上像他就会说，你们记者或是媒体人不要瞧不起读者，不要觉得说哦，读者一定看不完，读者一定不想看，读者想看绝对就是尸体跟裸体而已，不是这样子。就事实上有思考能力以及就是会愿意多花一点时间去了解一件事的人是比我们想象中多的。那也是因为我们那个时候去对这件事情抱持期望，所以这一次的这个所谓募资才能够成功，否则这件事情根本就不会冒出来啊。对啊，大家都看动新闻就好了，也不用来定什么，对不对？还要花钱。对，然后就是刚刚这位前辈对讲到那个美编的东西，其实我自己会非常担心这一点，没有错。因为美编像我们现在找的那个美编，他有经验，然后另外一点我对他很重视的是他对议题的掌握非常好，因为他本身就是常常在街头上的人，那他对很多事情就是有亲身的参与跟关心，然后做设计能力也很 OK。 那另外除了他作为我们的那种 in-house 的美编之外，我们还有就是说跟专门做 infography 的团队合作，那这个部分我想可以就是我们跟他们跟那个 infography 的团队合作的一个互相学习的状况下，可能我们提供更多的内容跟资讯，他们提供更多技术上的能力，然后这样子来共同达成这个目标。那当然也是就是说有多远走多远，因为我们现在人事经费其实也只够请得起一个全职的美编和一个艺术总监。这样子，那艺术总监他当然不是，就是说拿我们全部的，就是一个正职人员薪水，因为他自己的事业可能比我们整个都还大，所以就是说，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希望是说有一个资深的人来带一个能够好好做事，并且了解议题，能够彻底跟我们讨论这些内容的这样子的人一起做。对，那这是美编的部分。那其实像照片啊，我们除了说钟胜雄他自己本身就是摄影记者之外，就是我们也有跟通讯社合作，我们跟法新社那边合作。那所以就是说，我们等于说我们购买一些照片，那其他的我们就尽量在台湾的，我们会希望自己拍，因为我们自己本身是记者出身，所以我们会更希望人在现场。那人在现场取得的第一手消息其实还是最珍贵的，比起说我们背后去收集很多资料，那收集资料的部分我觉得比较是要在譬如说政府的文书那些东西，我们要知道它确实是怎么写的，法案内容确实是怎么定的，以及就是说譬如说去年318到现在，我们又拿318来讲了，去年318到现在服贸的它有没有什么样的进度，
大家是不是有点就是说，哎，去年大家都很热血，可是现在是不是有一点淡掉了这件事情？那这件事情是不是其实说我们现在再回过头来，那最近很多什么哎纪念晚会啊这一类的活动的时候，大家还记不记得福茂到底在吵什么啊？然后他现在进度到哪里？我觉得也是说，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就是必须要所谓收集资料这个动作上要很小心的部分。我们这个资料如果不周全的话，谈这个东西就容易有偏差。那所以除了第一手在现场，比如去年我们人在现场收写，我们写的、拍的、访谈的，以及后续的这些资料的收集，还有之前的脉络的补足，这个部分我觉得都是必须要并重的。然后，如果说以是说，好像说我们个人的兴趣来带这本我们关心什么来带这本杂志主题的话，其实我觉得多少有这样子的成分，多少有就是说我们关心什么，然后因此我们想要做什么。那《人间》杂志是我个人非常非常敬佩的一个刊物。那我们当然不会就是说去走人间走过的方式，因为他的东西我觉得也无可取代，也不是说我们就是这样说 OK 我们可能去寻他们的模式怎么样可以取代的。但是我们想做的其实不是像这样子，就是说完完全全我只去谈弱势，我就直白的跟你谈弱势。我想要做的就是一个比较有想象力的方式，譬如说我表面上我要跟你谈旅行好了，那好，但是我实际上我可能跟你讲一件 T 恤怎么样从孟加拉血汗工厂旅行到美国的沃尔玛超市。对，那或者说就在这里面，我可能跟你讲表面上是旅行，但其实我在讲全球化，或者我在讲这个产业里面的剥削。那这样子的东西我不想要说一开始就吓到人，很简单，就是我们回到那个是不是又一个小群在取暖这个问题。因为我不想要说让，当然我们很 hardcore 的读者他们本来就对这些议题熟悉，但是我想要留一个小小的影子给那些原本对这些议题不熟悉的人，给他一个门可以进去。那个进去的门就其实像古老网那样子的标题，或者说他的样子，其实就已经限定了那个读者的族群他们的面貌会是什么样子的。他们一直都关心这些事情，这个是大概可能比如说70%-80%确定的。那对我来说会更希望说我们做出来的东西是可能60%的读者是原本就对这个议题有了解，但是40%的人他完全想都没想过，甚至他可能本来持的立场完全不同，但是他会想要看进去看一下，我再想一下这样子。我希望达到是这样子。那弱势关怀我觉得也算是一个核心价值吧，就是对我来说做媒体难免有立场，就是很难很难100%就是说客观公正，因为对我来说这件事情本身无可取代。说我当我是这样子的一个心理状态的时候，譬如说我认为讲得好，我们像刚刚 有朋友是来自就是关于街友的组织的嘛，譬如说对我来说他们的人权很重要好了，对我来说街友的人权很重要，那我就不可能假装我觉得它不重要而采取不同的观点去写。我的观点就算我再怎么努力要中立，它一定还是会暴露出我个人的一些想法，那我只能就尽量是事实而不是评论。那但是那个我在材料上的取舍一定也会暴露出我个人的观点，所以这个我绝对不会否认说它绝对会跟我们的个人立场有关。那我是希望说在一个团队运作里面，我们能够互相补足一些我们自己可能在思考上的盲点，然后能去把这个部分就是变成它是有一个核心价值，而不是一个所谓的就是我去取舍，我一定要去否定什么样的东西而去赞同什么样的东西，而是说一个中心价值。譬如说我们认为就是譬如说我的中心价值，我认为阶级的问题是重要的，那为什么我认为阶级的问题重要，这里面我就给你看到阶级的问题。那但是我不会去评断说
所以呢，所以大财团的全部都去死这样子吗？绝对不会有这样子的评论。那或许我心里我个人很偏激的这么想吧，但是这个东西不会出现在杂志上，而是说当我们去看到阶级的问题之后，进一步读者他们要怎么去想以及怎么去行动，我觉得那就不是我的事情了。对，那我相信这也是媒体很重要的一部分。然后在所谓的好媒体这个东西确实是很 tricky 的，就是怎么样媒体叫好媒体，以及媒体为什么没有报特定的事情，有时候是记者个人的取舍，有时候就是无可厚非，就是这个事情是我们常常在现场很草率的一个很冲刺的判断，就是这有没有新闻点啊？没有，好，放掉。对，我们要找让读者看到之后会觉得哦，好想看的东西。所以，譬如说一场产品发表会好了，它的产品是什么，我们觉得不重要。我觉得就是哦，譬如说林志玲代言，这才是重点。我去问林志玲她现在最新的绯闻男友关系之类的。这边说是记者他跑新闻的经验累积下来，告诉他做的取舍是什么。对，那但是在譬如说是电话诈骗这个东西，我觉得因为我跟这个议题不熟，但是如果所有的媒体都没有报，那他或许暴露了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个这是那一个譬如说那可能是社会线记者要负责的，那为什么社会线记者都不约而同的放掉了这一条？那是不是因为譬如说有更吸引他们的事情在一直就是说去让他们都放在力气都放在别的问题上面，然后或者是说这个东西对他们来讲好像、哦、我好像报了也没有用，他们会不会有这样想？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跑过，我没有真的说跑过社会线。但是我觉得当我们去谈一个什么样的媒体是好的，我觉得第一个在于说我能不能够提供充足的正确的资讯，然后以及第二个我切入的分析的观点是不是足够说能够去影响去带来一些好的改变。或许当定义好的也有点奇怪，但是譬如说能够让一些好政府不想让我知道的事情，或是一些其实很对社会很有意义但是大小不知道的事情能够被公开出来，那我觉得这是我自己个人认为媒体需要负担的一些责任。对，那大概是这样子。那像什么要补充的？也许我稍微补充一个吧，是说有时候有一些议题它可能需要酝酿，然后它可能需要教育，然后它可能需要发酵，然后到某一个引爆点的时候它突然间引爆开。像刚福茂的议题的确是说在它变成整个社会关注的议题之前，它其实是一小群人在那里长期生根的，那早期的抢救热身也如此。那像最近我感触最多的是现在变成热门议题的慈济，慈济其实是因为我跟钟正雄我们最早的合作就是在我们做一个莫拉克独立新闻网，那在莫拉克独立新闻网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就一直在谈慈济的问题。这也许可以先谈一下，是说慈济因为在莫拉克风灾的时候，慈济马上去救灾，然后接着他们就帮忙建那个大爱园区。那大爱园区的那些灾民，他提出的要求很简单，就是说家应该回到记忆中的样子。所以你愿意帮我们盖永久屋，尤其小林村已经整个灭村，能不能盖得有点像我们以前的小林村？实际说不行，这样会有差别性。然后卢凯族跟台湾族说，我们卢凯族能不能住一起？盖的房子有卢凯族特色，台湾族住一起，盖起来有台湾族的特色，不行，这样会有差别性。所以最后统一盖起来都是佛教的金色，啊，都是佛教的金色啊。那至少说这条路叫小林路，这条路叫卢凯路吧？不行，这条路叫感恩路，这条路叫知足路。然后还怕你不知道感恩知足哈，所以立很多大爱史啊，就是什么哪里有灾难哪里就有自己真感恩哈，大家有违法的财产能卖掉，用一半捐给大爱台啊，然后就是立一大堆这种大爱史啊，然后甚至于马英九总统啊，在慈济大爱园区落成的时候，灾民主要是基督徒想要盖教堂啊，想要盖教堂，那慈济说不行，我帮你们盖啊，所以盖好是真的像教堂，但是前面有对联啊，人间有大爱，然后天堂有乐土，对，就是因为有我们大爱，你们才有乐土啊。然后结果盖好的时候，马英九亲自去的时候啊，
甚至去的时候，慈济先召集那个那里的居民啊，那里的居民，然后演唱三好歌啊，也就是这些灾民住了大爱村以后，不会再抽烟喝酒嚼槟榔。那不知道他们是灾民还是被管训的流氓啊。然后接着哈、啊，大园区落成的时候，马英九哈、啊、就是很恭敬的哈、啊，以总统之尊，很恭敬的大园区落成，最重要当然是教堂，很恭敬的拿一块磐石。放在基督教最神圣十字架下的祭坛上，那一块盘子是什么？正言法师开示。好，然后终于可以进到教堂了。好，进到教堂干嘛 ？SNG 连线，正言法师开示。那我们那个时候就，里边钟声响做了很多报道。那这个报道，我们认为这是很重要的议题，整个社会没有人注意。然后我们也认识很多记者，跟记者联络，其实背后都因为慈济他们一直的说法是对我们所有的批评都尊重、包容、爱，然后不理我们的。对，但是其实他们大概在媒体里边做了很多的沟通，所以那个过程里边只有一个例子是《中国时报》，有一天《中国时报》突然间全版报道大爱园区有一些问题。但是报道一天，第二天又几乎全版报道，其实没有问题的。那关键是什么？关键是那个有一个主管休假，然后何荣信那一天代班，何荣信就全版做了，对，然后第二天就这样。好，但是这个议题，我在做莫拉克独立新闻，我们做了四年，我们一直觉得。应该这么说，我们仍然觉得慈济是台湾相对的比较好，甚至是最好的组织。但是所有人的组织不可能完美啊。那我们觉得有一些东西需要被检验。如果你没有被检验啊，有一天像现在，我觉得最近的一些东西对慈济的批评可能又有点过度了。那可能是因为从极好跟极坏，但是没有办法理性论辩。那我指的是说，也许像。那个诈骗的可能他需要用某一个机缘，像最近平良一说真的是世招会功德无量，对，然后那个让整个议题能够得到整个社会的注意。那我们过去努力了很久，我们跟很多记者沟通，我们做了很多报道，通通都没有。但是他可能某一个角度来说等待一个时机点，但是在这之前需要有人做很多准备。然后我最近才发现，原来跟我们一起注意时机问题的多的是，然后很多人马上亮出很完整的资料，那这些资料以前从来没看过，对，从来没看过，对，有点扯远，对，谢谢。我补充一下，就是其实慈济他们最近那个内湖园区那件事情，我四年前在播报的时候就有写过，然后那个时候呢，这件事情其实说真的，那一篇其实没有太多人看啦，对，但是最近突然又被你知道，就是我把它贴出来，然后就哇，瞬间就是好多人就是。哎呀，挖出来，原来这里有很详细的资料。然后，其实说真的，这些当地的居民啊、环保团体，大家努力了十几年，比不上世招会一句话。就其实真的想一想，有点感叹，你知道，就是比不上世招会一句话。不过，跟上次讲一下，那个大园区现在那个越来越多教堂盖起来了。而且他们以前哈那个不能抽烟喝酒嚼槟榔啊，然后现在里边大家已经出现那个大爱槟榔摊了。所以其实我觉得这虽然说我们都知道慈济他们会跟这些所谓的主管沟通这样子，会等于说我们讲白就是说施压啦，对，那当然就是我们在。这个工作的整个期间，其实你不管说像世招会这一次出功德分，还是说像大爱园区当时的这些舆论压力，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对于像慈济这样子的一个单位，舆论还是有它的差别存在的，就是舆论还是会能够就是适时的去对这些东西做出影响，这样。好，因为我们今天时间差不多了，抱歉，刚刚有好多的朋友想要提问。那但是我们这个场地我们会开放到12点，所以我相信我们两位主讲人呢、啊，如果时间 OK， 他们会留下来。各位有问题，等一下你们可以包围他们，可以私底下跟我们讨论，然后交换意见。那我们今天透过我们美瑜跟我们阿夏老师的说明，你可以看到独立媒体它确实有存在的必要，尤其美瑜、钟声响都长期在这些原本没有人关注的角落里面去经营这些议题，今天出来创办自己的杂志，我希望。我也相信他能够替台湾带来一种新的言论的可能性。那谢谢各位今天的参与，那我们最后再掌声谢谢两位今天精彩的演讲。